那么大家好啊，欢迎上每期节目哈。今天这期啊，咱还得讲个斗事儿啊。现在的话呢，这个特朗普表示啊，说这个事儿啊，这个叙利亚自己的事儿，美国不应该啊卷入叙利亚的这个争斗啊。那你问怎么看啊？这个事儿呢是这样，现在叙利亚这个战争的话呢，你只能说输家是谁，你并不能说赢家是谁，因为这个游戏呢，它没玩完呢，对吧？恰恰只是才刚刚开始。所以，如果你在开始的时候呢，你就认为谁注定是赢家的话呢，这不好说，对吧？因为他马上就要进入到一个混乱的状态了啊。所以呢，你说谁是赢家不好说，谁是输家这个东西很好说，对吧？那毛子呀，这个伊朗啊，咱们都说过了，对吧？那现在呢，问题就在于为什么川宝呢，他不想介入到这个事件当中呢？这个东西呢，很简单啊，因为接下来川宝要做什么呢？是吧？所以咱一句话就讲通透了。川宝接下来呢，要对这些老军头呢，对吧？对美军呢进行裁撤，对吧？这个就是他当选的时候就放出来的话，而且他表示啊，他要对米利啊，包括布朗那些人，是吧？美国参议联席会嘛，这个要进行大范围的报复，对军队这个之前是吧反对他的，或者说之前如何跟他下别扭的这些人，他要报复他，对不对？那你要报复他的话，那你是不是就不能再出兵了？你是不是不能直接参与了？对吧？因为乌克兰这个事儿的话呢，你怎么说都行，对吧？这个事儿呢，你怎么？去聊都可以，因为他可以不直接介入啊，他可以在背后这个撺弄或者怎么样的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一旦他要是介入到了叙利亚这个事儿的话呢，很有可能他就要直接出手，不管是当地的美军呐，是吧？还是你派特种部队进去啊，是吧？你去怎么搞事儿啊？你都得要直接出手啊。那问题就来了，一旦你直接出手的话，那你是不是要用人家的人呢？对吧？那你一定要用人家的人，那这里边的话有几种玩法，这玩法可多了啊。一种的话呢，是给你上眼药。对吧？比如你自己那国防部长上来之后的话呢，人打赢不好弄，你打输了可以啊，来一黑鹰坠落，对吧？再把美国大兵拖在街上当街游街，是吧？或者把美国大兵的这东西武器再向世界展示，那你还有面子吗？你就彻底没有任何面子了，对吧？这道理我觉得没有什么说不清的，对不对？那你没有彻底没有任何面子了，你的游戏你也玩不动了，是吧？那你这个接下来你怎么做啊？对吧？你肯定就做不了嘛，你没面子了，你说什么的嘛，对吧？那第二种的话呢，你就得求人家，对吧？你想打这个仗也好，对吧？你想进入这个冲突的也好，那你是不是得求人家呢？那你求人家，你怎么对军队进行裁撤呢？包括呢，你要对，是吧？那带眼色的那些个人，你要说裁撤哈，15000吧。你想裁撤15000，如果你在外边用兵的话，你怎么裁撤人家呢？对吧？因为这个世界嘛，如果你不求着人家，你说了我就是不打，是不是？我有自己的人，我有自己的班底，这东西 OK，怎么说都可以，对吧？但是呢，他军队呢，作为他一个体系，这所谓军工复合体，但他们都是一体共生的。就是你可以说这个布朗也好，是吧？这个比如米利也好，他们有没有他们的对头？有，对吧？但是你要求这个出卖所有军人去当这个对头，那肯定是不行的。所以他为什么要用这个少校呢？是吧？那就是因为这个海格塞斯这人，他不是资历比较浅嘛，是个少校嘛，是吧？所以他不是这个军队体系里大家都认同的。或者大家都认可的这个人，完了就用这一个闲人，恰恰因为他是一个闲人，是吧？反而可以怎么样呢？去搅动这个局势嘛。那你想搅动这个局势，那你是不是就不能激起这个局势的变动啊？对吧？那最不能激起变动，或者最不能让这个点起来的人是什么？是吧？恰恰是川宝啊。所以对于川宝来说的话呢，川宝要想介入到叙利亚当中的话呢，就得求人家。你用着人家了，你就求人家。那你求着人家了，那你将来你怎么跟人玩啊？对吧？你怎么去要求人家给你裁军呢？要求别人给你弄啊，对吧？人家制造一些失败，是制造一些丑闻出来，对吧？让你美国人丢脸，那美国人丢脸了，那你怎么进入到这游戏呢？啊！而且这块呢，我一定要讲啊，就是说你别觉得呢，好像现在美国呀、西方啊，在这儿有一帮人天天说啊，你看这事儿，是吧？好像咱们赢麻了啊，输麻了，他赢麻了是怎么样的？人家什么欢庆这、欢庆那的，这个游戏那是一个十字路口。它是中东的十字路口，是世界上最乱的几个炸药桶之一，明白吗？你方唱罢我登场，中东的游戏就跟阿拉伯的劳伦斯是一样的。那里边有一个事儿，对吧？这个人喝了一口水，那个人拿枪啪一枪给人都打死了，对吧？人说你喝了一口水，你怎么把他打死了，是吧？人家怎么说的？人家说得很清楚，因为他喝了我一口水，对吧？整个阿拉伯世界玩的是什么？就是你有一口井，我有一口井，对吧？咱们呢都只在自己的井里喝水，你不能喝到我这儿，我也不能喝到你这儿。对吧？所以整个的这个叙利亚其实非常的混乱，他这个派系众多，是吧？势力林立，那你不知道后边有多少人，对吧？那这些人对他们来说的话，他不能接受的是什么？就是这个跟你最终的和平，对吧？他们有一个共同的理念，
就跟阿拉伯大起义似的，咱们的共同理念是把英国是把奥斯曼打掉，那现在奥斯曼打掉了，是不是？那最后的话呢，一说分钱分东西的时候，对不起，那咱们就再见了。所以对于人家来说的话呢，这个合作呢，一开始怎么合作都行，这个有点像谁呢？就有点像印度似的，对吧？印度反英战争的时候，那两派是吧？这个印度教呢和这个伊斯兰教，他们都能稳定的合作去打这个游戏，对吧？但是呢，等这个游戏一玩完，对不对？马上就进入到另一个游戏了，马上就又开始这个相互之间就恶斗了，是不是？那他们为什么突然之间就又恶斗上了呢？就和平就没有了嘛。所以你这么理解这件事呢，不是已经结束了，而是一切才刚刚开始，对吧？谁能觉得是决定这一切到底是结束了还是开始，对吧？那得看后边的博弈。在这个博弈当中的话，有人赢有人输，对吧？谁输谁赢不好说呢，后方还得都得下家伙呢，对吧？这个各种的这个东西啊，或者各种力量还都没有完全能弄下来呢，对吧？然后你说这个谁赢谁输了，这个说实话太言之太过早了啊。所以对于美国来说的话呢，整个的这个事件到底是什么？其实对美国来说的话，美国没赢，其实美国才是最大的输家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地区开始完成自己整合了，就是过去你美国在这玩的游戏，他玩的是什么？他进行分制。啊，它有三制，第一制呢是制阿拉伯，怎么跟阿拉伯合作呢？石油美元，对吧？阿拉伯人为什么愿意跟你玩啊？因为你跟阿拉伯玩石油，是吧？那你把挑刺的像这个萨达姆啊什么的这种的打掉了，那么整个沙特啊，其他那些阿拉伯人啊，人家享受这个好处，享受石油所带来利益，人把人跟你合作了，对吧？这是第一制。第二制的话就是制以色列，怎么制呢？就是以色列这块呢，是吧？我用它，对吧？我使用以色列，完了呢，以色列呢，我跟他博弈。是吧？让他在这儿中东维持一个所谓中东小霸王的一个形象，然后他通过维持他这小霸王的形象，然后我获利，然后我获得我想要的东西，对吧？这是第二制。第三制呢，就是伊朗。怎么治伊朗呢？我就围堵封锁伊朗。那我为什么要围堵封锁他呢？因为我围堵封锁他，我好获得自己想要的利益，对吧？我怎么就获得利益了？我堵着他，完了我跟阿拉伯合作嘛。这是过去三制，是吧？各种利益交错、觥筹交错之下，各方势力所得到的、所失去的、所获得的，对吧？这些东西呢，各自的这个利益的这个诉求啊，所以在这三制面前的话呢，各自得到各自想要的东西。那现在问题就来了，现在这个你看啊，叙利亚这块呢有土耳其的利益，对吧？那么土耳其要打这个库尔德人，你美国人得照着库尔德人，对吧？那库尔德人又是一波人，是吧？然后呢，这个传统上阿萨德的这帮人又是一帮人。完了呢，毛的支持的人一帮人，这个伊朗支持一帮人，是吧？阿拉伯那边没准还有一帮人，这跟那个以色列，这是几帮几手，这是一个十入口。现在这真正发生的事儿是什么？管信号灯，负责调节这个，是吧？这整个通行的这个乱了，都要求抢行，都要求往前走，知道吧？先出头的船子先烂。对不对？那先出头了，那双方之间是最后几赢几输不知道呢，接下来该拼了，对吧？那你怎么说谁输谁赢呢？啊，但有一点你看得很清楚，这种博弈的发生，它最终的目的是什么？就是说白了，都是为了自己的利益。现在再不追求自己的利益没必要了，人没必要再等待了，明白吧？所以现在都在追求自己的利益了。你美国人，你的利益是能不能确保？你美国人的利益是将来被洗出去，是吧？还是能确保的话，那出水才见两头泥。所以呢，你介入这场战争，你就得求人家米利，求人家布朗这些人，就是你所谓敌对的这些人，人家的机会就又来了。你不介入这场战争，是吧？那你中东的地位就缺失了。中东地位一失，是吧？那将来你这个举措啊，或者往下做就更难。所以两者呢，两害相权取其轻，看你取哪个啊，哪个也不好取，是吧？所以那你说怎么办呢？啊，怎么办？这个乱局啊，只是一切才刚刚开始。好吧，那么今天这集呢，就得谢谢收看。